不要拒绝，也不要说你请，有来有往才是朋友嘛。OK。你以前忘了问年份。啥？没懂。这不是下午的酒吗？我还真不知道哎，哪年的？你出生那年。我是说酒。我发现你咬这个杯子10几分钟了，怎么你想吃了呢？文昭，啊？我这个人是不是挺无聊的？没有啊。咋了？这2天有人跟我说，我跟他在一块儿，除了吃饭就是吃饭，根本没有其他活动。可能是因为小时候太穷了，穷的没有什么生活情趣，至今为止都觉得能吃饱，能变着花样吃饱，就已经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事儿了。哎，谁呀？我能不能问一嘴，就是到底是谁让你不能？行，那你刚刚是把我当树洞？我跟你说，这树洞还是有回音的呢啊！你这学期这么忙，这每周2地来回跑，身体吃得消吗？还可以啊。可以什么也可以，看看你现在，你再折腾下去，小心生病啊！不至于，下周我就不回来了。堆了一堆事儿没做，肯定回不来了。肯定。绝对。好像某人上周也是这么跟我说的。就是因为这周回来了，所以下周一点时间都没有了，1秒钟都挤不出来。我再信你一次。这家你去过吗？没。你想去？下次你回来我请你。我闺蜜喜欢吃意面，扫荡了很多地方，说这家的龙虾意面最赞了，不要拒绝，也不要说你请，有来有往才是朋友嘛。
下次你回来我请你。我闺蜜喜欢吃意面，扫荡了很多地方，说这家的龙虾意面最赞了。不要拒绝，也不要说你请，有来有往才是朋友们。OK。这不是我哥的死对头江阳吗？你好，你好，你们好。他不是打斯诺克的吗？怎么来看9球比赛了？还是等他们走了再出去吧。再碰上，太尴尬。哥，这谁啊？孟小冬的妹妹。孟小雪。应该都走了。醒了？我没睡。不是说这周不回来吗？洗个澡。刚刚林一阳回来，怕我们吵到你睡觉，让我们都不准出声。